因为信用破产、背负巨额债务而产生的社会与家庭问题层出不穷。无论是提升生活水准或个人品味，这些多出来的需求算不算是欲望？对个人基本的理财观有什么样的影响呢？因为以现代人呢，的社会环境和消费的观念跟过去的是不一样的。过去的人所以开门七件事啊，那是基本的消费。现在开门不止七件事，过去说油盐柴米酱醋茶就行了，现在有很多很多的东西出现，现在可能开门呢，这仅仅不止七件了，可能超过七十件了呀。因此呢，这消费的观念就可以说完全不同了。那至于说什么叫做啊，这个需要的或者是想要的，这也是很难呢、把它理清的。那是从这个佛法的角度，或者是从啊我们一个作为啊正常的一个生活会生活的人，或者是有生活智慧的人来看我们自己的生活标准、生活的需求，这一定呢就叫量入为出，量出为入，这是一点。另外一点呢，我们要看呢，我们如果没有它，是不是就不能生活？说没有它，没有这样东西，没有那些东西，或者没有那么多的东西，没有那么好的东西，我们是不是啊还照样的能够生活，还照样的能够生活得很方便快乐自在？这是非常重要的。不要考虑到啊是不是啊让人家觉得看得起，或者是让人家觉得你很有地位，你很神气，你很好像是很风光，那这些呢就变成虚荣，这就是变成不需要啊。因此呢，就是看自己的这个收入，看自己的地位，看自己的这个工作上的需要，这些种种啊都要考虑进去，并不是一概而论说现在你要过清贫的生活，只要油盐柴米酱醋茶有了就行了，其他的都不要。这句话已经过时，为什么呢？就是啊，现在的环境不一样，环境不一样的时候，那我们要用个新的标准。这个新的标准呢，就是不要让自己呢这负担更重，不要连累的我们的家庭，也不要浪费啊自然的资源，不要啊让其他的人受到啊这个损害，或者是啊这个不快乐感觉上。那这样子的时候，那就是啊一个正确的这消费的呀，这是观念的啊。圣严师父说，不浪费各类的资源才是正确的消费观。那过度的消费会有什么样的后果呢？现在我们看的讲的时髦，实际上是鼓励人家消费，鼓励人家超能力的消费，
你有没有能力不管你，就是啊，诱惑你去消费，消费以后再说。那个制造时髦的、制造流行的这些人，都是挖空心思叫人家去消费，那是他不管人家是能不能有这个能力消费，因为他的这个宣传呢是公开的，他并不是一定对某一些对象啊来去宣传的，宣传是普遍的宣传，所以有一些人够资格干时髦，他们收入够啊，他们地位够啊，他们能力也够啊，可是多数的人是没有资格来干时髦的，那他拼命的也去干时髦的话，那是非常愚蠢的事。那干了时髦以后，我们中国人讲一句什么话，打肿的脸充胖子，直接本来是瘦的，像我这样的瘦，那打脸打肿了，我是胖胖的，那这是病的，那不是健康的一种丰满的，所以是呢，这是非常啊，要值得小心。可是也有人问了，难道我自己赚钱自己花用享受，作为平日辛勤工作的犒赏自我慰劳，也是不正当的消费吗？站在啊自私自利不顾社会不顾大众的立场来说，这是对的。自己赚的钱不是自己花，这为什么呢？我要赚这个钱，就是说自私自利的人，他就是专门只想到自我，像这种现象啊，可以说跟动物的本能是相同的。动物要吃的时候他就拼命去啊追找抢掠食掠取，那他的目的就是不是给人的，而是给自己的。可是动物里边呢也有一些动物，如果是鸟来讲的话，一只青鸟，一对青鸟，鸟儿正在来抚养这个雏鸟的时候，它会找的东西给小鸟吃，它并不是找的东西专门是给自己吃，做窝是为了下一代，不是为了自己要有个窝，而是为了下一代，辛辛苦苦的把这个窝或者是巢筑起来，然后生蛋，生了蛋以后把它孵出小鸟来，然后呢给它喂它，这一段过程呢就是很感人的，它不是自私。如果说是赚了钱只顾自己，犒赏自己，慰劳自己，让自己享受，这个还不如那些青鸟啊，青鸟它要一段时间呢，它也照顾小鸟的，那就是为了家庭嘛，为了家族，为了后代。因此呢，我们人呢之所以为人呢，这个它的生命的意义和价值啊，它就是为了一个是为了后代，还要为了社会，为了把自己啊奉献给社会，奉献给
子孙奉献给家庭的成员，那这样子的时候啊，他就不会的想到说，我赚的钱 我应该是自己用啊，就不应该分享给他人呢、啊、要他人自己要享受，让他自己享受去，为什么要叫我来享受？可是人就不一样了，人我们要知道，我们取得的资源呢，这是啊自然界的，是社会共同的资源，这自然界的这资源实际上是我们生在这个地球世界的每一个人，甚至于每一个众生，是共同的财产。这是说你有智慧，你有技术，你能够啊把这些资源呢、啊、能够把它好好的运用了，因此呢变成你的财富了。那这个既然你有这一份智慧，有这一份技能，你应该多一点这个义务来分享给我们这个社会，甚至于我们的后代。所以造福人群，造福后代，这样子的时候呢，我们自己啊就可以省吃俭用，不应该挥霍，所以自己的钱就自己要怎么花就怎么花，那是动物的本能，是低等动物的本能，还不是哺乳类的动物的本能呢。智慧也是财富，谓之法财。多积法财是培福增慧，法财若损则无福无慧。所谓舍而后得，是自然界的法则，只要使用得当，世间有形的财富、无形的法财都将源源不竭。我们讲我们每一个人呢、啊，是有不同的福报的。这个福报呢，包括啊，我们的作为天知、天赋的知识。有的人生出来以后啊，他就是学习能力很强，适应能力很强，模仿的能力也很强，还有这是创造的能力也很强。那像这种人呢，他的财富是比较来的容易，他的资源呢就比较丰富，因为他的本身的能力强嘛，就条件好嘛。作为第一个100万是神来的不一定，有的人给你一笔遗产，那你根本不是神的来的，但突然间就天上掉下来的。人家在西方人讲说，一个远房的 uncle 一笔遗产突然间变成你的了，他的遗嘱里边留给你了，那你不是省来的，就是天上掉下来的，我们叫做福报。有一些事我们呢是意外的，就是意料之外的财富就会来。所以我们中国人说，人找钱比较困难，钱找人比较容易。人要找钱，有的人一辈子省吃俭用，他还是穷人，他节省啊，光靠节省，这个钱是不会多出来的。本来没有钱你怎么节省，节省还是没有钱呢。那会创造财富，或者财富自己会来，这个创造财富以后，在财富自然到你这边来了以后，你要如何的运用它。如果这个时候要讲到计划，就我们叫做计省了、减坡了、
节省啊，还有呢如何的能经营呢，那个钱才会多出来的，否则的话也是没有办法的。我的这个父母啊都是穷人，他们没有想到要发财，他们也想不可能发财，但是呢他们有这样的一句这个座右铭，这钱呢吃不完用不完，吃不穷用不穷，但是呢你没有计划一时穷，就是说你是不是量入为出，是不是呢量出为入，这个没有机制没有计划，那财富来了多也好少也好都没有办法继承下来。因此观念还是要回归到圣严师父所提示的需要、想要、能要、该要，加上节俭的消费习惯以及计划性的理财，累积下来的财富于己于社会都是有益的。节省钱的事啊要看我们的计划的，像我啊我从小没有钱，我一辈子没有钱的，但是我从来啊不向人家借钱，我不会向人家借钱，再怎么穷的时候我身上还有一点点钱，那就不用了呢，这尽量的想办法不用钱了，这是可以吗？因此呢我这个穷鬼，可是有的人呢他们赚的钱比我多，常常还想问我伸手，就说老兄啊你能不能够周转一下，我也没有多少钱，我常常啊给点小钱给人，我说我也没有钱借给你，这个呢本来是我自己留着这个预防啊就是不测的意外需要用，我就给你，我不需要你还了，哎，我这一生是这样子。有一次我跟我的师父讲，我说我在这个佛教界里面呢我是没有信用的，为什么呢，我说我没有向人家借过钱，人家也知道我穷人，所以如果我要向人家借钱人家一定不借给我，为什么，人家不知道我有没有这个能力还呢，所以干脆我是不借钱，但是呢大家都以为我还是有一点办法啊。那这个什么原因，就是我自己一个是计省一个是计划，那这个非常重要啊。财富啊当然越多越好，财富越多越好，看看怎么样子计划法，你怎么用法，如果用着得当，对自己对他人对家人对社会对全世界都有用啊，那用得不当嘿自己害自己。由俭入奢易，由奢反俭难，平日若没有养成勤俭的消费习惯，手头越养越阔气，一旦经济状况变差，要收手是很痛苦的。这个钱挥霍一开始就没有办法停止的，这个就像喝酒就像打吗啡针，因为还要像赌博都有瘾呢，当你上了瘾以后你要
把它摆脱戒除还蛮难的。所以是如果一个人呢老是追求时髦啊，挥霍无度，你这个一辈子就麻烦了。有钱的时候你还可以过得去，当你一下子收入不够的时候，那自己就痛苦了啊，弄得不好真的坐牢，对，否则的话就是自己觉得好痛苦。所以我们中国啊一部小说叫《红楼梦》啊，《红楼梦》里面的那个这个什么什么林国府啊，什么国府啊，啊，他们这个大的很大，结果他们没落了，没有钱了，因此呢，这个王熙凤就在那边感叹啊，哎呀，这个门这么大，收也收不起来，他觉得非常的痛苦啊，家大业大，负债大，自己就收入又少，而没落，一下子这个家庭就崩溃了。那这个是危机了，所以我们在这有钱没有钱的时候，都需要考虑节省。你节省呢？多结人缘的时候，你穷了以后，人家也会给你啊帮助，并扶你一把。如果你不节省，你挥霍无度，你用的钱自己赚的钱，自己用的财富全部用掉，你不结人缘，那当你自己没落的时候，当你自己贫穷的时候，当你自己甚至于流落街头的时候，没有人同情，没有人来帮你的忙。那个时候你要叫人家帮忙，人家说的哈哈哈，罪有应得，活该活该。欲无止境，当想要的超过需要就是贪。要调整需要与想要的认知偏差，可从心灵环保做起，人生因此可以过得很平安。